美洲贸易战升级，川普对中国3000亿商品加征10%关税。香港金融界首次上街声援下周一全港大罢工。纽约中城居民反对在社区建立游民收容所。纽约第四届台湾之夜周六中央公园开唱。观众朋友好，欢迎收看今日大纽约。周四，美国总统川普在推特上宣布，从9月1日起，对剩下的3000亿美元中国进口商品加征10%关税。此前一天，美中最新一轮贸易谈判刚刚落幕，贸易战就骤然升级。September 1, the reason is it takes a long time for the ships to come over, and it's a period of time. So I'm giving a four-week period of time before the tariffs go on. But we're now taking in tariffs on 10% on over $300 billion and 25% on $250 billion, and it's been proven that our people are not paying for those tariffs. 川普周四下午连发四条推文，隶属近期中共不守承诺、出尔反尔的行为，同时宣布加征关税的决定。川普在推文中说，三个月前我们以为可以和中共达成协议，但很遗憾，中共在最后签字之前决定重新谈判。I think President Xi, who's somebody I like a lot, I think he wants to make a deal, but frankly, he's not going fast enough. He said he was going to be buying from our farmers. He didn't do that. He said he was going to stop fentanyl from coming into our country. It's all coming out of China. He didn't do that. We're losing thousands of people to fentanyl, and this was time.本周三，美国贸易代表团在上海与中方举行了半天的短暂会谈。虽然双方都表示会谈具有建设性，但并没有取得任何实质性进展。因此，川普再次宣布加征关税并不意外。事实上，川普早已看穿中共的拖延战术。I don't think personally China would sign a deal. If I had a 2% chance of losing the election, I think China would probably say, let's wait.Let's wait. Maybe Trump will lose, and we can deal with another dope or another stiff, like the people that allowed these deals to happen. 就在美国代表团前往上海的当天，川普就已发推文明确警告中共，如果他再次当选，到时候的贸易协议会对中共更严厉，甚至根本就没有协议可谈。新唐人记者乔安综合报道。香港部分金融界人士响应网上号召。周四晚在中环遮打花园举行快闪示威，约有4000人出席。约4000金融从业人员晚上7时在中环遮打花园举行快闪示威，他们撑着雨伞，开启手机灯光照明，高喊“香港人加油，没有暴徒，只有暴政，黑警可耻”等口号。任职中资银行经理的何先生表示，不担心被秋后算账。我惊就唔喺度讲嘢嘅。係啊，都唔驚嘅。香港人加油，我會覺得係要捍衞翻自己嘅權力啦。咁其實言論自由同埋集會自由都係受基本法嘅保障。咁如果連最香港嘅核心價值都捍衞唔到嘅話，咁唔好講自己份工同前途，係自己嘅尊嚴同埋係佢嘅家庭嘅穩定。另外，民主派立法會議員表明支持下星期一網民發起的大罷工。如果罷工係發生到效果，咁樣呢一個咧就能夠避免到有呢啲嘅進一步衝突嘅情況，所以我希望各位市民為咗我哋香港，為咗你嘅下一代，為咗我哋嘅後生仔，請大家全部一齊響應。8月5日，你付出一天嘅代價，可能會令到香港。职工盟支持罢工行动，呼吁辖下95个属会响应，教协也呼吁教师响应大罢工。新唐人记者林秀仪在香港报道。中国外交部近日暗示，美国在幕后推动香港反送中运动。美国国务卿蓬佩奥、美国前驻港澳总领事唐伟康以及华府专家都否认了中共的说法。
美国国务卿蓬佩奥30号前往泰国参加东盟会议途中表示，有关中共官员暗示美国是香港抗议活动幕后推动者，这一说法荒谬。他认为抗议活动完全是香港民众自发举动，而每个政府都应该倾听自己民众的呼声。刚卸任的美国前驻港澳总领事唐伟康日前也否定了中共的这种外国势力论。No. The protests in Hong Kong are Hong Kong people protesting, and I think that's really clear. Yeah.唐伟康周二在华府智库表示，对比2014年雨伞运动，这次反送中示威不仅参与度更高，并触及了香港社会对于一国两制的深层担忧。That fundamental concern that people have about the contradictions between the two political systems in Hong Kong and in the mainland, I think, is something that needs to be reflected upon and then acted upon in appropriate ways, as along the lines of what I suggested. 唐伟康表示，自治是香港长久竞争力的关键。港人对一国两制的忧虑，很大程度是因为北京的过多干预。建议北京应在对港事务上退一步，给予香港更多空间。华府学者包道格则认为，美国在香港有自身利益，对香港局势发言理所当然。More than 1,000 American firms, many thousand American residents, our long-term effort to sustain that separate quality.Of Hong Kong life that had been maintained before 1997, so long as the next 50 years. And so I think the U.S. has a right to speak on that subject. It should be very careful, however. 新唐人记者王凯迪，美国首都华盛顿报道。中共近期在台湾海峡进行军事演练。中华民国总统蔡英文表示，国军有准备捍卫国家主权。而中共发布驻港部队武力抗暴的录像，是在香港最紧张的时刻恐吓港人。总统蔡英文就近期共军演训与香港局势发表谈话，针对共军在台海周边军事行动，蔡英文指出，正当台湾选举，中共因此加强对台文攻武吓。台湾只要介入到选举季，中国的文攻武吓就一定会加强力道啊。那么这几天啊，中国在区域周边进行了多项有规模的军事演习啊。造成区域间相当的紧张，这是不聪明的做法，更是不负责任的行为。对于中国的各项的军事的动态，我们都有全面的掌握，那我们的国军也有万全的准备，绝对可以捍卫我们的国家跟我们的主权。而共军驻港部队释出军事维稳演练影像，以粤语发出警告，要群众自负后果，一连出动装甲车、震爆水车驱散人群，模拟逮捕示威者。对此，蔡英文认为中共是在恫吓香港市民。在香港情势最紧张的时刻，驻香港的解放军部队更公布的演习的画面啊，来恫吓香港的居民。对形势已经很紧张的香港会造成雪上加霜的效果。蔡英文引用香港经验，指出面对打压，选择屈服只会失去一切，强调中共军事威胁的对象是全体台湾人，台湾应该团结掌握自己的命运。台湾派或者是中华民国派都应该团结起来来掌握自己的命运，年轻人的未来我们也做好准备，任何打压台湾的人或者任何打压台湾的这种威胁我们都一定可以克服。新唐是王冠霖、刘姿颖台湾报道。更强更纽约市长白思豪计划在曼哈顿中城设立游民收容所，此举受到当地居民的强烈反对。周四，居民们将他们制作的大型看板树立在了爱荷华州，也就是白思豪目前竞选总统所在的地方，喊话让白思豪回家。向纽约市长白思豪呛声的大型看板上写着：“嗨，白思豪，我们是纽约市，还记得我们吗？你在爱荷华州做什么？快回来跟我们见面。”同时，旁边的小标语还写着：“纽约市有61,000流浪汉，白思豪总统民调0%。” It's time that the mayor comes home, and it's time that the mayor takes responsibility.纽约市长计划在曼哈顿西58街一间停业的旅馆设立一间150个床位的流浪汉收容所，遭到当地居民强烈反对。当地居民表示，反对的理由是该栋大楼内部结构不安全，火灾时难以逃脱。
西五十八街联盟于去年七月份告上法院，希望市府能停止建立该处的收容所，获得败诉。但他们仍不放弃，花了$1,500于周四在爱荷华州设立了第一个呛声的大型看板。联盟表示，计划在该地设立最少10个看板，且愿意花最多$100,000，在之后白色号竞选所到之处设立更多大型看板，直到市长同意和他们会面为止。新唐人记者王于鹤、唐晨，纽约报道。纽约市议会议长张胜周四表示，纽约市有过百万居民存在食物短缺问题，因此宣布了一些改善计划。市议长张胜周四在布鲁克林表示，市议会关于食物的调查报告显示，约109万纽约市民存在食物短缺问题，包括低收入或少数族裔社区缺少健康和廉价的食物。张胜表示，市府必须改善食物政策，市议会也将考虑通过立法寻求更多经费和资源，帮助市府相关部门加强运作能力。新的计划还为大学生提供食物经费，鼓励更多商家到服务欠缺的社区开设食品商店，以及拓展社区种植园项目。另外，张胜也提到，每个美国人一年平均丢弃400磅食物，相当于让美国一年损失2180亿美元。他希望地方政府有所作为，减少食物浪费。新唐人记者韩瑞，纽约报道。纽约州长的市中心区复兴计划，每年为州内的10个区域提供$1亿资金，帮助进行发展。周四，去年纽约市的赢家布鲁克林发布了发展计划。去年，布鲁克林区长宣布，从纽约州的市中心区域振兴计划获得$1,000,000的资金。本周四则是公布了详细的发展计划，包括通过建立更安全的交通，将社区民众与布鲁克林造船厂未来潜在的上万份工作连接起来。Over $5.6 million will be allocated to improve the corridors of Tillery, Navy, and Park, but also almost another $1 million to just make the streetscapes knife more inviting, wider, more lighting, so people feel safe traveling here. 同时，也包括为社区图书馆进行设备升级，通过更加高科技的方式为人们带来更多服务，修复儿童游乐场。以及在当地的公屋提供技能、科技类的培训等。So it has really a holistic approach, but the end of the day is making sure that the Navy Yard is here with jobs, but the people in the neighboring communities of Bed-Stuy, Clinton Hill, Fort Greene, and Williamsburg have a chance to get to these jobs safely. 新唐人记者雨田、奥利弗，纽约报道。基地组织头目本拉登之子被歼灭。美国官员周三表示，恐怖组织基地组织前头目本拉登之子、基地组织的新头目哈姆扎本拉登，据信已经被歼灭。美国官员表示，美国政府最近收到的证据显示，哈姆扎本拉登确实已被消灭。30几岁的哈姆扎本拉登是基地组织前头目奥萨马本拉登之子，也是基地组织的新头目。据美国官员透露，哈姆扎是在过去2年的一次军事行动中被消灭的。当时他并不是这起行动的主要目标，官员没有说具体的时间和地点。今年3月，美国国务院悬赏$100,000追查哈姆扎的行踪，因为哈姆扎在互联网上发布音频，煽动追随者针对美国及其盟友发动恐怖袭击。美国总统川普周二会见蒙古总统前，被记者问及此事时没有发表评论。白宫也没有回应是否将发布声明。美国国务院表示，当年在海军海豹突击队围剿本拉登期间，从其藏身处查获的物品表明，他正在培养哈姆扎成为接班人。新唐人记者李梅、张琪综合报道。美国民主党总统初选辩论周三进行了第二轮的第二场，10名参选人围绕医保和边境移民等话题展开激烈辩论，而副总统拜登则是成为了众矢之的。周三的辩论会上，现阶段民调领先的拜登成为参选人攻击的目标。加州参议员贺锦丽和纽约市长白思豪主张全民医保，拜登回击，全民医保将在10年内花费$3,000,000,000。I don't understand why Democrats on this stage are fear-mongering about universal healthcare. It makes no sense. $30 trillion
前住房及城市发展部长卡斯特罗是民主党唯一拉美裔参选人，主张为非法移民提供健保。拜登回击，非法穿越边境是犯罪。If you cross the border illegally, you should be able to be sent back. It's a crime. 拜登在奥巴马政府担任八年副总统的经历也成为攻击焦点。You invoke President Obama more than anybody in this campaign. You can't do it when it's convenient and then dodge it when it's not. 布克发言时被场外抗议者打断，拜登回答关于移民和遣返问题时又被抗议声打断。川普周三发推文表示，民主党辩论的收视率非常低。推文还说，今晚和之前舞台上候选人既不能使美国再次伟大，也不能让美国持续伟大。我们国家现在几乎打破了所有记录，我们拥有前所未有的繁荣和成功。川普表示，他从未也不会让选民失望。推文说，很快就到了选择的时候，是保持和建立繁荣与成功，还是失去这些？我们在全球重获尊重，这样保持下去，我说过，我永远不会让你们失望。我确实没有，我们只会一起更大、更好、更强大。据悉，民主党全国委员会将把筹款和投票要求提高一倍，从而提高九月和十月辩论的准入门槛。民主党总统候选人将于2020年7月正式公布。新唐记者毕新慈、明玉综合报道。美联储周三宣布降息25个基点，是2008年金融危机以来的首次降息，但幅度低于外界期望。川普总统表示失望，美国股市也应声下跌。美联储周三决定将隔夜拆借利率的目标范围下调一码，到2%至2.25%之间。美联储认为，目前美国经济增长温和，劳动力市场强劲，就业增长稳定，经济前景依然看好。The outlook for the U.S. economy remains favorable, and this action is designed to support that outlook. All of these objectives will support achievement of our overarching goal to sustain the expansion with a strong job market and inflation close to our objective for the benefit of the American people. 周三，川普总统发推文，对美联储降息幅度太小表示失望。推文说，像往常一样，鲍威尔又让我们失望了。但至少它正在结束量化紧缩，这一开始就不应该，没有通货膨胀。无论如何，我们赢了，但我肯定没有得到美联储太多帮助。美联储只降息一码，不符合投资人期待。周三，美国三大股指收盘下跌超过1%，道指下跌了1.23%。有经济学家认为，美国经济表现很好，美联储的小幅降息只是象征性的。Amerikanische Konjunktur läuft gut, das dürfen wir nicht vergessen. Ja, fast Vollbeschäftigung, 10 Jahre Wachstum und von daher sind diese 25 Basispunkte, diese kleine Zinssenkung mehr symbolisch zu sehen, ein Zeichen, ja, wir sind da, falls mehr nötig wäre. 美联储降息将带给美国人一些新的变化，信用卡、房地产抵押贷款、汽车贷款的利率都会下调。新唐记者李梅、陈海月综合报道。入乡随俗的味道，美墨边境的特色中国菜。在美墨边境的墨西卡利市，有不少中餐馆，记录了华裔落户他乡的历史，又书写了文化融合的现实。一起去看看。墨西哥的墨西卡利市位于边境地区，离美国加州只有一箭之遥。1903年，第一批中国劳工在此定居。现在这里有7000名中国公民和35000名华裔墨西哥人。当地200多家中餐馆成为中国、美国和墨西哥三国文化的汇集之处。这家名叫中国城的餐馆经理 Tony Wu 是当地土生土长的华裔，说着一口流利的广东话、英文和西班牙语。他说，墨西卡利的中国菜是融合了不同文化的产物。第一个是墨西哥人和中国人都很重视家庭，对个家庭很重视的。咁另外一个相同点就是两个文化都很喜欢吃的，我们可以将两个不同的文化即是 fusion 在一起，就整出墨西卡利的中国菜。饮食文化冲击从100多年前就开始了。当第一批华人来到墨西卡利时，因缺乏传统中华料理的原料，不得不入乡随俗，使用当地的食材来烹煮食物。如今，中餐馆菜色中还能看到当初的痕迹，比如炒饭中加入牛油果和椒盐。
大盘的墨西哥莱蒙也出现在餐桌上。最受欢迎的菜肴之一是这道，沾肉的不是酱汁，而是柠檬汁加辣椒。中国的烧烤猪肉是褐色的，因为加了酱汁，而这里的是红色的，颜色来自番茄酱。距离中国城餐厅不远的进华餐厅是一家西人经营的中餐厅。经理希尔瓦说，中国人对这里的菜肴意见不一，但当地人评价不错。任何一个有华人的地方，大概都有这种以当地化的中国菜，让思乡的华人每每都会品尝出的这种亲切又陌生的味道。新唐人记者王宇音综合报道。纽约第四届台湾之夜周六中央公园开唱。在纽约举办的年度台湾音乐活动台湾之夜今年来到了第四个年头，活动本周六将在中央公园举行。今年的多组演出者将以音乐展现台湾女性的力量。今年的台湾之夜邀请到了四组强力的表演阵容，有新生代爵士女歌手9M88、台湾摇滚乐团 TZ Back、原住民歌手阿豹和在华语歌坛出道近30年的万芳。我希望有这个机会可以在中央公园听到《新不了情》的大合唱，我真的还蛮期待的。原住民歌手阿豹的歌曲将台湾族母语和灵魂乐结合，在现场即为大家秀了一段好歌喉。乌那真那达里杜拉伊呀伊。今年台湾之夜的主题以女性为主，主办方表示，每年都在寻找不同风格、性别、语种的多元好声音。我今年找到一个机会，可以把我自己非常喜欢的女性创作者音乐带来纽约，我觉得是很开心的事情。台湾之夜将于8月3日的晚上6点到10点在纽约中央公园举行，届时民众可以免费入场。新唐人记者王于鹤、唐晨，纽约报道。以上就是本期的今日大纽约，感谢您的收看，再会。